柯市长该停的时候就要停，该守法的时候就要守法。有没有卡弹哦？大家心里有数哦。花进去你就不要再鬼扯了。远雄大巨蛋的卡弹争议，台北市长柯文哲跟内政部次长花敬群再度引战。柯市长一直用所谓的卡弹的这样的一个说法，市政府纵容远雄公司提出合理的排烟测试的方式，其实才是造成这一个测试的工作的审查无法顺利推展。有没有卡，其实大家心里都有数哦。已经1年4个月，你有什么问题就一次把它讲清楚啊。我没有说我们要给远雄护航。大巨蛋消防排烟跟防火避难2项公安正在内政部审查。由于大巨蛋去年4月变更防火避难层，新增地下1楼。北市都发局到今年3月认可变更，5月内政部回函尊重结果后持续审查，但大巨蛋公安缺失多，7月底审查没过，8月25号续审，柯文哲卸任前恐难剪彩。一个负责任的首都市长不应该有这样子的作为，大家一起承担起对远雄公司必要的要求。防火避难性的审查通过以后，在台北市政府变更建造可以不可以？当然是内政部决定。但是你不要拖那么久嘛！到底谁在卡？两人隔空互呛，就连大巨蛋施工造成捷运板南线裂缝，从2015年至今已经7年多还没修好。要拿到实照，那当然立刻把它修好嘛。他现在还没到可以拿到实照的程度，他当然就没有那么积极去把它弄好，跟那个捷运的安全是无关的。强调安全无虞，但远雄却迟迟不修复。柯文哲甚至帮忙缓夹，难怪会被质疑柯市府跟远雄之间剪不断理还乱的复杂关系。3立新闻黄大凤、任博台报道。